宗优质好文 https://www.facebook.com/oldsunoutteach 温馨感人励志会馆家社团阅读励志小品 https://www.facebook.com/group/heart.tw10 人生没有真正的绝望，树在秋天放下了落叶，心很疼，可是整个冬天它让心在平静中积蓄力量。春天一到，芳华依然。一时的成败得失，对于一生来说，不过来了一场小感冒。心若累了，让它休息。灵魂的修复是人生永不干枯的希望。一一要冒一片，整个生命就是一场冒险，走得最远的人常是愿意去做愿意去冒险的人。一二，你需要一个人的独自旅行，将自己扔进陌生中的勇气，它让你不得不因为食物语言路线的问题不断与陌生人发生交谈，让你在危险和未知中拓宽舒适圈。你只有跳开自己的生活，用旁观者的角度去审视，才更懂自己这么一个人。一三，其实很多事物